我是菜鸟鸟，本周将会是 S12 赛季中期的转折点，后天新版本必将给排位赛带来翻天覆地的变化。接着昨天的内容，今天这期视频给大家介绍的是现阶段最适合上分的三个辅助英雄，一起来看看吧。第一个，牛魔。感觉牛魔呢是一个中规中矩的肉弹辅助，技能没什么花里胡哨的，但他的胜率却常年排在全英雄的前三，仅次于人民币英雄武则天。牛魔的技能基础伤害高，不需要 AD 加成就能对后排造成威胁，召唤式技能带闪现、眩晕终结或者弱化都可以。牛魔技能 CD 短，后期可以自己一个人守一条兵线，不像蔡文姬这种后期自己看着小兵拆塔都没有办法。当然牛魔还是跟队友一起走才最强，他被动双抗加成基本上是等于一件肉装，能让自己和一名队友的生存能力大大提升，是现阶段非常值得练的辅助。第二个，太乙真人。现版本的太乙真人被削得有点惨，直接削了一技能三分之一的控制力，导致他在 S12 前期坐了冷板凳。不过周四版本已经放出公告，太乙真人即将增强，虽然说不如巅峰时期，但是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只要大招复活机制还在，他就应该算是后期保护后排最可靠的辅助。凭借自身的强大技能、出色的灵活性和保护能力，相信在新版本的排位赛中一定会有他的一席之地。最后一个，鬼谷子。鬼谷子作为唯一一个能够隐身的辅助英雄，他的战略作用很大，不仅自己隐身 gank 起来出其不意，大招集体隐身更是能够先手抓人和发起团战，可以说是神技了。鬼谷子是辅助英雄中为数不多能带动整局比赛节奏的，在中野辅联动的配合中，他都是起到主导作用，能够胜任野区入侵、登陆包夹、快速支援等各项任务，是现在路人局中的辅助首选。因为巅峰赛需要搬六个英雄，所以他在巅峰赛上上班位的概率很大，王者玩家们的英雄池都很深，基本上能放出来的都会用它，足以见得它的热门程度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要结束了，预告明天的上分英雄系列会出打野英雄，不过现在小鸟还没有想好是哪三个打野英雄最强，小伙伴们可以留言给我建议。最后别忘了点一下关注蔡小鸟上分指南，我们明天再见，么么哒。